猫的祖先最初生活在几乎不下雨的干燥沙漠地区，它们从猎物食物中获取水，所以对水的依赖性不高，更不用说在其中游泳了。这让它们对水不熟悉，甚至有些害怕。而这种特性也遗传给了它的后代。猫虽然喝水或者玩水，但如果弄湿了它们的皮毛，它们会感到焦虑，因为它们会因恐惧而跳出来，或者躲在你看不到的地方。那么，猫咪为什么讨厌水？其实并非所有的猫都讨厌水或者害怕水，但总的来说，大多数猫都会保护自己不被淋湿。那么是什么引发了它们对水的恐惧？一、猫祖先不住在水边。猫的祖先大多生活在干燥的地方，那里缺乏水源。它们捕食猎物不需要从水中钓鱼，或依靠游泳来获取食物。猫咪进化中把对水的排斥也遗传给了后代，这就是为什么如果你试图带它去洗澡，你的猫会奋力逃跑。二、水让猫感到不舒服。猫是敏捷的生物，猫毛打湿后会吸收水分，增加重量，减慢它们的速度，就像包裹在它们身上的湿毯子一样。另外，水分蒸发也会带走热量，使猫无法保持体温，猫咪会感到不舒服，需要更多的舔舐来擦干自己。三、猫不能容忍变化。猫对环境的变化比狗更敏感，它们不喜欢突然的变化，比如下雨或者皮毛被水浸透。但如果从小就经常接触水的小猫，可能会比从小远离水的猫更喜欢洗澡。四、猫是挑剔的动物。猫大部分时间都在梳理毛发，它们不喜欢任何侵入它们皮毛的东西，哪怕只是一丝气味。猫咪用舌头给自己洗澡，不会破坏毛的绝热功能，而且舌头上的舌刺及唾液中的酶可以做到深度清洁，还不会留下任何味道。而猫毛的淋湿会让它们频繁地擦干自己，会花更多的时间梳理毛发，直到它们满意为止。五、阻碍猫咪的大部分自然能力。猫从它们的皮毛中分泌信息素，它们用它来交流或标记领土，将自己进入水中会使这一点失效，使它们变得无助、恶心、寒冷和沉重，阻碍了它们的敏捷性。因为水会增加它们的重量，并且会减慢它们的速度。但记住，并不是所有的猫都讨厌水，我们甚至可以看到像老虎这样的猫科动物都会游泳。我们还可以看到一些家猫在用肥皂和水浸泡的同时享受沐浴，有些猫在雨中洗澡或在户外玩耍时都没有问题，这大多是因为它们在年幼时有过多次接触水的经历。如果猫咪还没有适应水，铲屎官就强迫它们洗澡，很容易造成它们对水出现应激反应。所以我们要有更多耐心，尝试给一些特别的奖励，帮助猫咪慢慢适应，甚至是爱上洗澡和玩水。千万不可采取极尽强迫的行为方式，这只会让猫咪对洗澡留下更不好的印象。关注铲屎官 Lily， 了解更多养猫科普资讯。